师傅用方纸确定好方位放线之后，采用乱七八糟砌筑法，用红砖砌了起来。这是一个长110厘米、宽75厘米、高20厘米的小台子。砌完之后，先将上边这样用沙灰铺一层并抹平，从里向外要这样留1公分左右的坡度，方便下雨时向下流水。侧面就这样用靠尺往上一放，拿铁抹子用灰一抹，棱角就出来了。小台子完活收工。